平民采的桥人听雷中听雨，他生的地方只有一彩，说他行的衣服一共只有三条，可是他生起的子中有大的子心，还有梳不清的神类，真汗是光分布在100多个国家中，他爱到巫术人民的在孤汉爱听，因为他若他们猜到生命的地图，听会被爱的黄雀，他就是听雷声听雨。